大家好，我是陈阳，欢迎大家收看香港故事。2013年4月18日，香港大公报刊登了一篇叫做《北京的歌》，说习近平总书记坐上了我的车，这样一篇新闻。讲述了一位北京的出租车司机目睹了习总书记打的这样的经过。哇，这篇报道当日被各大媒体纷纷转载。不过呢，戏剧性的一幕是什么？大公報第二日就刊發咗呢一個北京的歌啊，呢個習近平總書記坐上了我的車，咁呢個虛假嘅消息咧，就向讀者致歉啊，咁樣嘅一個啟示噃。原來習總書記打的嘅新聞咧，係一條未經核實嘅假消息嚟嘅，結果輿論譁然。呢種咁嘅新聞啊，如果出現喺旁門小報上邊，咁啊相信一句無下限炒作就可以作一個結案噶啦。不過出現喺預報中南海消息一向準確靈通嘅大公報身上咧，不免係讓人感到啲咁多驚心噃。一份歷時百幾年啊，曾經伴隨住國運起伏、獨立潮頭咁樣嘅文人報紙公信力啊，竟然淪落至此。期間啊，命運嘅起承轉合咧，實在係讓唏噓。張桂蓮、胡正之、黃雲生、蕭乾、范長江、金庸，一個個足以載入中國新聞史冊的名字，均成名於一份著名的文人報紙。歷經半個世紀的滄桑與輝煌，呢份標舉四不主義的全國大報，及最終在時代的洪流當中悄然轉身。大公報的前世今生正在繼續。20世紀30年代，天津咧係流行住一句廣為人知的説話，叫做咩咧？天津有三寶，永利南開，大公報。大公報啊，能夠成為天津三寶之一，是在於咧佢當時強大的影響力。咁啊，據呢個老報人黃雲生回憶《我的父親》呢一本書嘅披露，佢話咧，蔣介石啊，從來都唔睇《中央日報》，亦都唔睇《新華日報》，但係咧每日一定要讀《大公報》。咁喺佢嘅辦公室、公館、餐廳各放一份嘅《大公報》，以備佢咧隨時翻閲咁講。咁啊，蔣介石啊，點解佢對《大公報》情有獨鍾呢？因為啊，佢係真正代表咗社會嘅輿論，係反映咗咧人心嘅趨向。創辦於1902年天津法租界嘅《大公報》，素以敢言著稱。創始人英廉之10年苦心經營，令到《大公報》啊發展成為華北地區青耳之首。然而因為受到政治的牽連，1925年黃志龍時期的《大公報》就被迫停刊了。1926年9月1日，《大公報》在新記公司接辦之下重新問世。新記《大公報》的三位創始人之中，吳鼎昌是實業家，胡正之是中國第一個採訪國際新聞的知名報人，而張桂蓮就是一位獨立不羈啊，才華橫日的文人。他哋三個人約定不接受任何嘅資助，保持言論嘅獨立。吳鼎昌、胡正之、張桂蓮就分別擔任《新記》《大公報》嘅社長、經理同埋總編。《大公報》復刊嘅第一日，張桂蓮就宣布按照四不方針嚟辦報，即係不擋、不賣、不撕、不猛。不黨即係同任何嘅政黨都冇任何嘅連帶關係，純粹以公民嘅立場發表意見。不賣啊，就係指嘅係經濟獨立、自負盈虧。不撕咧，佢就強調報紙唔係私器，而係公眾嘅喉舌。不盲咁啊，即係不附和、不盲從啦。一份報紙嘅報價，往往係取決於佢個總編嘅人格。出身寒微嘅張桂蓮，佢多年形成了一個正義感、同情心，就表現在對社評的選題上邊。佢係對百姓的疾苦深切關注，對吏治腐敗咧係深惡痛絕。張桂蓮的批評矛頭所指，往往就係直指嗰啲當權者。
好似著名嘅社評叫做三馬，佢指名道姓喺報紙上邊開馬吳佩孚、汪精衛同埋蔣介石。喺《人民與政府》一文當中咧，張桂聯啊，佢開篇就指出，近代中國人民最普遍之政治觀為馬政府，或曰人民一切不幸皆政府不良自知，久有良政府，則國家地位、人民境遇必不如此。揭示了當時國勢衰微、民怨四起的根本原因。大公報嬉笑怒罵直陳政見，既考驗張桂聯、胡正之等等報人的膽識和氣魄，亦都考驗當權者對文人論政的寬容度。亦都因為這樣，大公報是幾次死裡逃生，差點淪為炮灰。1930年，大公報客觀報導中原大戰不見容於南北軍閥，不單止在蔣介石的南方被扣，還在袁石山控制的平津受到了警告。1935年，張桂聯因為發表社評勿自促國家之分裂，對西北軍五虎之一的宋哲元進行了毫不客氣的批評，激怒了這位手握大權的平津頭號人物，大公報遭受到停郵的處分。不過即使是這樣，大公報仍然是發表公開宣稱本報絕不改變其獨立公正之立場。張桂聯主導下邊的大公報，1928年他率先報導東北逆次，1931年他就最早刊登九一八事變，1936年連發四篇的社評敦促和平解決西安事變。去到這個巔峰時期，大公報是什麼？是一報六社，衍生了上海、天津、漢口、重慶、桂林、香港六個版本，日銷200,000份。無論是水準、影響力還是規模，都是當之無愧，是當時的中國的第一大報。1941年，大公報獲得了美國密蘇里新聞學院頒發的最佳外文報紙獎，成為了華文報紙至今仲未突破的獎項。之前亞洲是只有日本的《朝日新聞》和印度的《時報》獲此殊榮。張桂聯認為，作為載體，報紙應該容納各種立場與觀點，以溝通社會，養成輿論。換言之，報紙應該成為形形色色的思潮、觀點、習慣和情感展示的舞台，並且以此作為酵母，培養出新型的中國人格。大公報一度開設由社外學者執筆的星期論文，發表各方觀點。這些言論並不一定代表大公報的立場，但就實實在在讓文人論政有了一個接地氣的陣地。1941年9月6日，54歲的張桂聯合言長逝，蔣介石親赴西安，和這位挑了一輩子國民黨毛病又激怒了共產黨的著名報人作最後的告別。周恩來在唁電中稱他是文壇巨擘、報界宗師。隨著張桂聯的離去，一個新的揭黑者登上了大公報最高舞台。張桂聯之後，王雲生接棒，大公報在夾縫中堅守新聞自由。時局變幻，大公報深陷政治漩渦，最終轉身。大公報的前世今生，稍後繼續。如果说张桂聯是为这个大公报带去了辉煌，那王雲生就是将这个大公报推向了巅峰，最后又亲手将它毁灭了。
1901年生于天津郊区的黄云生原来是天津商报的总编，他是学徒出身，没有文凭，更加没什么社会背景，只不过因为屡屡挑战张桂莲的社论，他竟然被张桂莲看啱，1929年就将他揽入他的旗下了。黄云生此人就是偏激极端，甚至是略显有点狂妄。早年他在木器行做学徒的时候，口头禅是什么？他说我是经过五四的青年，我怎么可以走封建的老路呢？他一度加入共产党，不过脱党之后他依然是满口革命啊、帝国主义这样的字眼。不过在张桂莲看来，黄云生还是值得培养的。1932年年初，大公报陆续推出了黄云生讲述近代中日关系的文章，就是60年来中国与日本，一直连载了2年半，没一日中断。黄云生就一举成名，成为了日本问题专家，亦都为他在1957年新中国的反右运动当中逃过一劫，是埋下了伏笔。1937年12月14日，上海就沦为孤岛，大公报拒绝送检，断言停刊。黄云生发表掷地有声的两篇评论，暂别上海读者，不投降论。他说我们是中国人，办的是中国报，一不投降，二不受辱。所以耿直刚毅的黄云生是接棒了张桂莲主持的大公报的笔整，对迫切需要舆论声援的国共两党都是一个非常令人头痛的消息来的。这个黄云生他继任大公报总编之后就继续对时局评头论足，但是戏剧性地被两党都斥为是你对方的应声重播。1943年黄云生发表的社论叫做《看重庆念中原》，对比河南灾民的惨状，他就去斥责重庆那些富豪的奢靡的生活。国民政府当然勃然大怒，就勒令你大公报停刊3日。1948年7月，中央日报连续发表了在野党的特权、黄云生之第三茶等等的社论，去骂这个黄云生，说他是新华社的应声虫。而黄云生在国共内战期间发表了质中共可耻的长春之战这样的社论，就被新华日报抨击为他这个法西斯的帮凶。黄云生说，我作为一份民间报纸的发言人，要保持自己独立的人格，我才有独立的发言权，我才有资格讲真话，对国民党才能够嬉笑怒骂，同时待国共双方都必须一样，这个是我一贯的原则。黄云生主导大公报的时候，大公报的版面上长期坚持不用所谓共匪、匪军这样的字样，只是用共党、共军。在舆论上他承认共产党是反对党而不是土匪，令到毛泽东一度认为只有你们大公报才拎我们共产党是人。另一方面，黄云生也曾经劝毛泽东你不要另起炉灶，令到毛泽东真的很激气。随着国共两军交手并且分出胜负，大公报倡导的第三条道路就面临终结了。一份民间报纸当然没办法超然于时势，作为报纸的掌舵人，大公报的生存还是死亡，这件事是黄云生逃不过的煎熬。1948年10月30日，正在上海的黄云生接到了中共上海地下党转达的毛泽东的邀请，要他去北平参加正在筹备的新政协会议。黄云生嗱嗱声安排好大公报所有的事务，就按照中共地下党的安排绕道台北，就抵达香港，和一班著名的民主人士一起等船北上了。1949年3月18日，黄云生来到了北平，不过对于大公报能不能够继续存在，其实那个时候他是心中无底的，因为这个时候大公报的天津版已经改名为什么？進步日報。他找到周恩来，希望上海可不可以继续保留大公报这样的报名呢？周恩来对他说，
佢呢件事情，我已經請示過毛主席啦。佢話大公報不必改名咁講。佢你隨軍南下，繼續主持上海大公報啦。咁樣咁啊，大公報啊，仲係你哋嘅民間報紙，你哋自己去經營，我哋唔會嚟干涉嘅。咁講啊，周恩來呢一番啊，非常之誠摯嘅話語，就令到咧黃雲生就深受感動。嚇、啊，點知啊，淨係過咗三個月咋，大公報風雲突變。1949年6月17日，黃雲生發表咗著名嘅《大公報新生宣言》，其中就講到大公報同仁對過去嘅錯誤內心是愧疚的，今當新生提高警惕，痛感責任，奮勉前進，努力為人民服務。咁講咁啊，言下之意咧就話大公報咧嗰陣時啊，同呢個蔣介石嘅政權咧係發生過一種血肉嘅恩怨。咁啊，今後咧屬於人民，要喺毛澤東嘅旗幟下大踏步走向新民主主義。黃雲生啊，晚年曾經多次陳述，佢話呢一種表態咧係維心之舉嚟嘅，目的就係能夠保住大公報佢個刊號。不過無論點講，喺當時等於係親手清算咗大公報嘅歷史。1951年嘅冬天，毛泽东喺政协会议上边咁讲，佢话思想改造，首先系各种知识分子嘅思想改造，系我国喺各方面彻底实现民主改革同埋逐步实行工业化嘅重要条件之一。咁啊，当年咧呢个黄云生佢就不足50岁嘅啫，咁啊累及20年代佢曾经同时参加过国民党同埋共产党啊，不过咧第二年啦就退出咗共产党。咁啊30年代咧佢曾经登上庐山啊，为蒋介石去讲授咧中日外交史。咁啊40年代咧，因为咧啊呢个中条山战役咧，佢仲触犯咗周恩来添。唉，桩桩件件啊，冇一样嘢唔系咧板上钉钉咁样嘅罪证。咁呢一位咧，曾經係秉筆直書啊，略顯狂妄咁樣嘅報人，恍然變成咗另外一副樣子。佢係點啊？始終都係非常之誇張咁樣去否定住佢自己。1957年反右鬥爭，毛澤東網開一面，咁黃雲生由此逃過一劫。文革爆發之後啊，內地大公報被永遠關閉，咁啊再都冇恢復過。所以到呢一度咧，香港大公報啊就成為咗呢一張百年老報僅存嘅餘脈啦。喺孤懸海外嘅香港，大公報配合時局自覺轉身，曾經傲立潮頭嘅大眾喉舌存在價值已然巨變。大公報嘅前世今生，稍後繼續。珍藏那份瑰宝，记录那份影像，指缝间流转的记忆，非遗传人在中国。1948年。在港英政府管控下的香港大公報，它的活動空間還很大的。時任經理的、這個、費宜文，他就開始連篇累讀、刊登這個同景新中國的文章，轉而充當了中共在海外的代言人。1952年費宜文開始了他長達40年的大公報社長的生涯，
從二十世紀五十年代開始，費爾文就將陳嘉庚、華羅庚、洪善女、馬連良、張君秋、余振飛等等的民主人士經由香港送歸內地。一生人，他獲得周恩來接見40多次。費爾文不單止是報人，亦都是中共在香港武官街的一個重要的代言人。这个时候香港大公报，你与其说它一张报纸，不如说它是一个窗口，一个勾连内地和海外的纽带。它的言论已经是打上了明显的党派立场的烙印了。曾经在香港大公报公职10年，令到新武侠小说走入千家万户的金庸，它顶不顺报纸的左派氛围出走后，1959年自立门户，创办了明报。1963年，金庸在《明报》上发表了一篇文章，社评叫做什么呢？要父子就不要核子。此论一出，香港《大公报》、《文汇报》等等报纸即刻群起而攻之，斥责金庸是汉奸、走狗、卖国贼等等。一时间，香港《大公报》以中共在港代言人的身份和《明报》等等的自由派的报纸是势同水火。1966年5月21日，周恩来做了一个蔓延的演讲，咁佢宣扬毛泽东是天才噃。大公报第二日就喺头版转载解放军报的社论啦，叫做咩咧？高举毛泽东思想的伟大红旗，积极参加社会主义的文化大革命。咁啊，第三日咧，佢再次转载呢个军报嘅社论，叫做咩？千万不要忘记阶级斗争。第四日，大公报嘅头版题目咩？社会主义文化大革命蓬勃开展咁讲。显然啊，香港大公报已经系转身，但系名义上咧，佢仲系一份商业嘅报纸。20世紀60年代中期之前咧，香港的大公报以及文汇报、商报等等的左派报纸咧，几乎啊系三分香港的读者市场嘅。咁啊，当时咧左派报纸咧就以呢个香港啊作为一个资本主义的飞地咁样嘅实际情况，仲有咧就系港人的阅读口味啦、市场需求啦作为一个基础嘅。咁呢啲左派报纸啊，唔单止咧率先咧系刊登嗰啲啊武侠小说，而且咧富刊啊亦都唔排斥咧风花雪月。左派报纸啊，佢经营嗰啲马经专版咧啊，呢个权威性啊亦被广大嘅马迷所认受噃。不过咧，受到咗文革极左思想嘅影响，香港大公报等等嘅左派报纸影响力啊，系迅速被其他市场化嘅商业报纸所取代。咁啊，同普通读者咧就渐行渐远啦，发行量咧梗系日渐萎缩啦。喺现今媒体行业激烈竞争的香港，缺失了公信力的香港大公报，它怎样继续存活呢？香港大公报人叫做姜在忠，他这样回应，他说香港媒体竞争十分激烈，不过无论怎样冲击，好像我们大公报那样就有他们无法替代的优势。他说我们的优势是什么？国家会支持我们，同時我哋傳遞嘅係國家嘅信息，係中央嘅信息。咁啊，呢啲信息咧都係非常之權威嘅咁講。咁啊，作為一份商業報紙咧，香港嘅大公報啊，佢從來都唔會刻意迴避自己嘅官方背景。最近幾任嘅社長啊，都係體制內嘅人，甚至有啲檔案啊，仲喺內地同官方咧係有住一種天然嘅親近嘅關係。著名記者馬玲曾經在香港大公報要聞版開始一個叫做馬玲專欄，因為可以獨家發布重要的內幕消息，廣受歡迎。而香港大公報類似的個北京觀察等等的專欄，對北京的人事變動的分析亦都時常會被海外媒體去轉載和解讀。大公報在香港好像黨報一樣發聲，必然会失去部分的商业广告和市场。在香港不占市场优势和在内地没有发行和没有读者的情况下，为了求生存，香港大公报人就另辟蹊径了，在内地设立地方办事处和地方政府合作，以完成广告经营的任务。
咁香港大公报咧就喺云南啊设有咧南亚新闻中心，喺河南咧设有咧中原新闻中心，喺福建咧就设咗咧叫做海峡西岸新闻中心。咁啊，即使咧喺最遥远嘅新疆啊，佢都亦都有设有办事处。从曾经嘅一报六社到如今啊，遍布内地嘅办事处，大公报印证咗一种时代嘅变迁。1931年5月，胡適咧就為《大公報》10,000號啦紀念刊去撰文咁講，佢話《大公報》之所以成為中國最好的報紙，不過是因為他在這幾年中做到咗兩項最低限度嘅報紙嘅職務，一就刊登一個確實嘅消息，第二咧就發表負責任嘅評論。咁啊，姜在忠認為啊，胡適的評價仍然是適用於《大公報》今後這個改革的方向。不過他又說，他是不是左派報紙並不重要，關鍵是你怎樣提高你的辦報水平，要滿足讀者的需求。不過這樣，香港大學民意研究計劃顯示，2006年的香港傳媒公信力的評估當中，在新聞工作者的意見調查方面，香港大公報在17份的報章當中，它的公信力排名第14名，在市民意見調查方面排名是第16名。2009年香港電台針對香港市民對傳媒可信度有一項這樣的調查顯示，說香港文匯報和香港大公報的可信度的分數的排行都是雙雙墊底。一份歷經百年曾經傲立潮頭替民眾發聲，敢於嬉笑怒罵時局的報紙，公信力下降至此，甚至發布假新聞淪為笑柄。不知道張桂聯等等的大公報的先驅地下有知，會作何感想？